这，就这，真挺好吃的。说好的要经常吃大餐呢。啊，你尝尝，你试一下嘛，走，试一下，啥也不是。哎，你要老板是充卡的吗？对，充卡。那帮我充100吧。充200，100够了。中午充100就够了，中午汤里半价。啊，那够了，够了。我最喜欢这个水煎包，在这个小笼包里。多吃点啊！今天你请客，多吃点啊！自己好好照顾好自己。我请客。对啊。什么时候决定的这件事？来吧，第一口粉丝先吃，要不你先吃？那我吃了。好吃吧？你的那个博口群再去教育就可以了。我对你这么好，你却冷脸贴我热屁股，你想干嘛？你吃饱了吗？好了，你就吃那么点吗？不带吃点吗？那你把单买了。哎，八九，你那不吃你给我呗。真是的，点了不吃浪费。好了，我还有最后一碗就吃完了，然后你千万别像我一样吃这么多呀！哼，也就你能吃这么多。你吃完了没？吃完了，走吧。那么着急干嘛？走。这挺好吃的吧？没吃挺好吃。哎，下次还来吧。擦嘴。喂，你到了没呀？我又等了你半个小时了。来了，马上就到。每次都让我等2、3个小时，看我这次不给你点教训！服务员点菜。特意为你做的特大号布丁来了。有个老板做了40斤的布丁，让我来挑战一下。这是特意为你做的，见证奇迹的时刻。哇，这是200克的果冻，它是它的100倍。布丁是妖艳的红色，比起我之前吃的绿绿更健康，让我心发慌，更漂亮些，像红宝石一样漂亮的红色。吃完我也会变得更红吧。果冻1/4我都吃不了这么多。失败是成功之母，这个大布丁有6个妈妈，感谢出糖木木帮我制作了这么漂亮的大布丁。早知道你真吃，我就不做这么大给你了。别吃了，看着我都难受。40斤的果冻我实在是吃不下了，你们觉得谁能吃完40斤的果冻？帮我艾特他。老板，你们家羊肚多少钱一个呀68，那给我来100个。没这么多。你这个有钱也不挣呗，50个。你还50个？你能吃8个，我就给你免单。你说你能吃完吗？第一次吃羊肚，先尝尝香醋吧。这羊肚也忒香，这点哪也不到哪，反正今天已经单脸了。老板，我跟你说啊，老板这个打包的东西，老板，再给我来份棒骨呗，没吃饱呀。吃吧，没有大份的啊，就剩小份了。